好，跨年夜的天气呢会很冷，不过呢，大家欢度新年的心情可是热情澎湃。台北市呢，除了有最受瞩目的101烟火秀之外呢，这一次呢还将在跨年晚会的现场释放用泡泡做成的人造云。 再过几天就要迎接2010年，和去年一样，今年最受瞩目的是台北101大楼的华丽烟火。这次烟火预计有188秒，由新接手的鼎新集团出资全力赞助，台北县市都有盛大的跨年晚会。晚会上，台北市这次使出的秘密武器——人造云，这是用泡泡做成的云朵，可以做出各种可爱的造型，希望把人气聚集在市府前的广场上。 而在台北县晚会前，则会先举办摇滚音乐大赛暖身，晚上则是在中和市锦和运动公园开唱。而跨年夜之后就是迎接元旦。如果您还有体力的话，清晨6点半在总统府前还有升旗典礼。 今年的升旗典礼很不一样，主办单位邀请知名童星小小兵担任特别嘉宾，和大家一起唱国歌。而台北县市也会在7点半各自在市府和府前举行升旗典礼。先会到总统府去升旗，然后我再回到台北市政府来主持台北市政府的升旗典礼跟晨跑。有没有什么人物来？这个让我们卖个关子，到时候大家就知道了。主轴就是升格庆生。 欢迎县民朋友还有小宝宝一起来现场来参加这个庆生的活动。2010年是台北县升格为新北市后遇到的第一个元旦，也将举行台北市和新北市的市长选举。新年的第一天，象征新的开始，也让北市北县格外重视。记者林信谢奇文、刘汉林台北报道。